误会所在，应该看会出来，我就不要紧，看清楚。沈万清，你别演戏，你真的输掉你，你连看点镜嘞，还想办法我落去？你一定已经好掉，你千万别放弃啊！我拜托你，为了要证明你是真心忏悔，沈万水啊，你答应我一件代志。我知影你两个看到我这个样，不过即马时间宝贵，袂能够耽误着，真够急救人。只要完成这条婚礼，安稳子孙会用摕到恁娘家所有的财产啊！假新娘遴选什么人？恁上台，恁上台，真个假？那个好爱囡仔，必须安尼啦！哈！陆光亮，你敢娘家一点仔关系拢无？你是凭啥替娘家的人主持婚礼？要想要跑婚礼啊？好死心啊！今仔日这场婚礼一定会圆满进行。拢假动诶！我哪有可能又在单亲，和你这只鬼开除？你也真敢死，敢扛我后事？子孙，敢进来跟爸爸斗三家，廖海王死财呢？废话，安尼做。这场婚礼一提每办，请你两做起。婚礼正式开始。你敢真正唔假鬼？